导弹快艇发射炮击，解放军东部战区官方微信14号发布军事训练影片，还搭配文字写下：“这支大队某支舰艇的前身就是参加86海战的611艇。”同一时间，中国官媒央广军事也在微博发出海军舰艇在东部战区实战影片。特地选在台湾总统大选隔天，中共大秀军事肌肉，恫吓意味不言可喻。但国防部也发声明说，台海周边并无异常，也持续监控掌握共军演练动态。只是就连美国国务卿布林肯发声明恭喜赖清德当选，中国外交部也气得跳脚。外交部发言人表示，台湾问题是中国核心利益中的核心，是中美关系第一条不可逾越的红线。坚决反对美方以任何方式、任何借口干涉台湾事务。不过，总统大选才刚落幕，美国总统拜登也随即指派前任官员组成的高阶代表团访台。AIT 主席罗森伯格及前国家安全顾问哈德利等人14号晚间抵达桃园机场，预计15号一早9点将到总统府会见正副总统，11点则到民进党中央见新任副总统萧美琴，传出也会拜见蓝白两党主席。不希望这个台海在这边发生任何的冲突，拜登不希望台湾这个独立，美中在这方面走向一个想要共管两岸事务。选后隔天，中美各自有动作，台湾大选牵动的不只是台海局势，更是美中台三方角力。三立新闻张玉杰、王晴、赖敏君台北桃园综合报道。